小毛，搞慢一点啊！一个小时40块钱，你放那么快干什么嘛？肯定要放快呀！我计件的，放一个就1毛、2毛、3毛、5毛、6毛、7毛、8毛、9毛、10毛，干错！他搞那么快，我们在上面怎么做嘛？我是做临时工的。你临时工过2天你就要找人家小妹子我啊？有话好好说，不要动手啊！他是临时工啊，这过2天就找了歹人没这个。哎，下去做事，下去做事，不要打。我们这个厂里面员工脾气很大的，你要注意一点。在我们厂做事不能太快了，做太快了得罪上面的人，他们要打你。那我应该怎么做呢？也不能做得太慢了，做得太慢了，产量达不到，老板也会开除你。你要正常的做，这样。你不要这样啊！你这样下面打死你啊！哎呦我的妈！